指挥车，这里是 A 组，目标离开车辆，进入西大桥南侧引桥下方。指挥车收到，寻找最佳观察位置，继续监控目标。收到。收到。目标可能会跟上线联系，准备捕捉信号。明白。明白。收。东西已经放好了，我的钱呢？10分钟后到账，你赶紧开车走。我怎么知道你有没有骗我的？那你留在那儿，等警察来抓你吧。定位到了吗？通话时间太短，还在运算。找到了，在桥东的高速入口，只有3公里。通知市局。是。安科，省厅那边来了定位信息。C 组，这里是侦查车。C 组收到。定位显示目标在响水高速入口，距离交易地点只有3公里。明白，立即前往。收集证据，不要暴露。收到。过桥以后，第一个匝道转下去。好。您好，您的卡请收好，谢谢，再见。C 组，手机源信号一直原地没变，小心接近。明白。怎么了？后面有个人吧？安可，目标已经丢弃手机离开现场，应该朝你那去了。B 组，你那边有动静吗？暂时没有。A 组，送货人那边什么情况？送货人这夜来路返回，视野清晰。收到。我们这边没有看到买家出现，不排除刚才的停留只是个幌子，他们很有可能改变交易地点。A 组收到，有情况我随时汇报。指挥车，B 组呼叫。收到，请讲。情况不太对啊，已经过去10分钟了，买家距离接头地点只有3公里，按理说早就应该到了。知道了，你先待命吧。明白。小杰，信号定位地点有没有道路监控？没有，整个路段只有2侧桥头有监控。从匝道进入主路，是不是只能从桥东往桥西行驶？没错。我知道了。今天行动结束以后，
去找交管部门拷贝一下监控，做好筛查准备。明白。A 组呼叫指挥车，收到，请讲。目标已返回住处，沿途未做停留，没有可疑举动。收到，你待命吧。收到。已经过去2个小时了，美嘉不会出现了，我通知他们收网。各小组注意，立刻回收货物，对送货人实行抓捕。安可，买家还没出现，确定要终止任务？执行命令。是。子轩，等市公安局那儿弄到桥头监控画面，你帮他们做下优算，删减过程。现在是早高峰，行动期间起码有好几千台车过了桥吧？应该用不着。信号定位离买家只有3公里，他接到电话之后上高速前往交易地点，高速最低限速每小时60公里。他再怎么耗，都不可能超过10分钟。懂了。还有，这10分钟之内，所有的车辆信息都要留档。明白。马上，你觉得是哪个环节出了问题？我现在还想不到，我得去现场一趟。我陪你一起去。子轩，放好。好。婷婷，我想到一个细节。哦，说说看。买家选择在高速公路匝道口等刘宝强的消息，这个地方不能掉头。一旦上去的话，必须一直往前开，经过跨海大桥。你是说，他如果知道有风险，应该会选择一个更加灵活的地点等候通知，至少得给自己留一条备用的逃跑路线。对，所以对方根本就没有想到，刘宝强已经被我们监控。他之所以没有出现，只能说明有人提前向他示了警。市局的行动部署我看过了，没什么漏洞。这个报信的人是怎么知道我们在交易地点已经实行了监控的？这栋楼的视野最好，应该就是这儿了。嫌疑人应该是男性，身高在1.8米以上，年龄在30到50之间，身体状况良好。你怎么知道？晴婷，你看那个监控器的安装位置，接近3米高，而且附近没有任何可以踩踏的地方。嫌疑人即便是使用了长柄的工具，也必须要有足够的身高，才可以对其进行破坏。电梯的监控正常运行。嫌疑人应该是为了避开监控，才走的应急通道。
这个地方离交易地点不到1公里的距离，即便是嫌疑人携带了便携式望远镜，也不可能对其进行细致的观察。所以，嫌疑人很有可能是携带了专业的高倍望远镜，并且爬了这么多层楼。像这样的强度，也只有身强力壮的男性可以做到。有道理，对方能够看出我们的部署，说明他经过大量的专业训练，所以应该年龄不会太轻。没错，人外有人，局中有局，我们还是太小看这次的对手了。现在看来，这个买家只是冰山一角。如果还有这种专业人士在背后支援，恐怕我们要面对的是一整个犯罪组织。线索全都断了，看来一时半会儿你也回不来北京了。请听，我申请并组。坦白从宽，我建议你先交代了。我交代什么我？你今天干嘛去了？跟谁接头？谁指使你去的？你的上线是谁？是打电话找的我，他先他给我了一笔钱，让我去指定的地方送东西，还提醒我别被人跟踪了。我全程都不知道这个人是谁，我真不知道，我就是一个跑腿了我。什么都不知道你就跑腿啊？我真的什么都不知道。他的表现跟陈菜相比太业余了，我觉着不像是在撒谎。安可，这种人不可能察觉到我们在跟踪吧？应该也不可能向买家示警。这次行动到底哪个环节出了问题？安静，杜某，你们俩跟我走。陈姐，这什么情况？来了，老宋。一会儿要见的人对外严告保密，包括市局的其他同事。是。宋先生吗？我是宋明。宋局好。请听在里面等您。好。今天哎，老宋啊，哎，你好啊，你好，你好，介绍一下啊，我们省厅的副厅长秦峰同志。秦厅好，我是双清市国安局侦查科科长安静。秦厅好，我是双清国安局侦查科侦查员杜某。很好。马上，我是马上。大家好，我是贺子轩。你们好。别看他们俩年轻，都是总部派下来的，马上侦破过几起大案，可谓说是战功赫赫。贺子轩是信息高手，主要负责通讯工作。提醒你们一下啊，他们俩的身份要严格保密，在市局内部也一样。明白。安静，需要我们市局配合的，你出面对接。是。好了，咱们坐下说吧。来，好，你坐吧。出于身份和安全的需求，我把专案组的行动站设在了这里。船上有大功率的信号站，可以满足任何条件下的通讯需求。当然，如果有必要，也可以屏蔽附近的通讯信号。
省厅跟港务局打了招呼，不会有人查找的。我和子谦商量过了，游艇会不定期出海，避免长时间停泊，引起附近船主的注意。很好，那咱们进入主题吧。关于今天行动的情况，马上有一些重大的发现。我和婷婷事后去了交易地点，发现下游大概1公里处有一个建筑群体。随后我们前去做了确认，发现有人远距离监控交易地点的证据。1公里的距离，对方应该携带了高倍望远镜。大楼的监控视频里有没有找到有相关特征的人？天台的监控被人为损坏，所以我分析，嫌疑人应该是直接进入地下停车场，然后利用应急通道避开监控，最后才从停车场离开。明白。对方能够迅速看破我们的安排，并通知买家撤离，说明对方有很强的反侦查能力。这样的人很有可能提前1天就进场观察，不会那么轻易暴露。现在基本可以确定，这是一次有规模、有组织的犯罪，涉案人数之多，远超我们当初的预判。如果不认清这一点，后果不堪设想啊！拟定的计划你找的人，怎么会出现今天这个情况？什么时候来的？昨天。到底哪里出了问题？不太确定，可能是被下线卖了吧。他们抓你的时候，还真是轻车出动。要不是搞这么大阵仗的话，我还真看不出什么问题来。警察？不太像，像国安。那现在怎么办？你手里不是还有另外一张牌吗？任务继续了。可是现在国安已经查在我身上了，我可能已经暴露了。不会的。你凭什么说不会？你今天又没出现，而且之前的人根本牵扯不到你。我是爱钱，可是我不想把自己搭进去。你要这张牌，我可以给你啊，你安排我离开中国。周烈，这行的规矩你不是不懂，收了定金就要把活干得漂亮。宋局，这个案子组织上决定由你来挑头。明白。案情有任何变化，我第一时间向你汇报。我再次提醒各位，这次行动必须成功，因为失败的代价我们根本承受不起。我可以明确地告诉你们，目前这种平静只是一种假象，这恰恰说明我们将处于一个最危险的风暴当中。现在我宣布，暴风眼行动正式启动。是。Did you get it? No. I got tailed. We have run this for so long, it's been reviewed. What's your plan for the next? I have a plan B. It seems that the synthesis is still in progress. We still have time. It's your mission. It's all up to you. The synthesis data can be delayed, but you have to promise that you can get more material. Can you do that? I'm on it. Listen, our clients have to pay for that. You take good care of this. Understand? I got it. So, the situation now is fair? Yes. Safe or not? Not safe. But I can deal with it. Great. We'll wait for you. 我听秦婷说，你执行过几个特别重要的案子。
这种机会可不是谁都能有的。你对我也算知根知底了。像我这种天赋异禀的人，到哪儿不都得受重用，对不对？其实啊，我一直觉得这工作太辛苦了，不太适合女生。但是你为什么会选择这行？而且还是在最累、最危险的侦察科？当年我退学以后就进了警校，毕业后才干了这行。其他没什么可说的，反正一路走一路看就到了今天。我知道你是想问我当年，知道吗？在我原来的设想里面，再次见到你的时候，应该是二话不说，直接冲上去给你一个大大的拥抱。可我那天也不知道怎么了，非得找你刨根问底。我理解。换作是我，可能也会像你这样吧。但是不管怎么样，接下来的案件都非常的棘手，需要我们全力配合，不要因为任何原因影响案件的侦破。我已经准备好了，马上。很高兴能跟你配合执行任务，祝我们暴风眼行动马到成功。哎，对了，你们安科当科长几年了？4年多了，怎么了？这么厉害啊！我之前只见过男的当侦察科长。我们安科每年市局考核都是第1。这么优秀？哎，那他现在还单身吗？干嘛？你别多想啊，我就是帮马上八卦一下，看看这小子有没有机会死灰复燃。什么意思啊？你不知道啊？你们安科跟马上是老相好了，在大学里谈过恋爱。当当当！哎，你怎么回来了？就知道你又在加班，先吃吧，吃完再忙。好香啊！平时没白疼你。这长安科技的资料要的这么紧啊？早点入手，多做准备。哎呀，现在什么线索都没有，太被动了。那吃完了，我帮你一起查吧。笑什么？占我便宜没够。婷姐，跟你八卦点事儿呗。你说。你跟马上谈过恋爱啊？谁跟你说的？贺子轩。我就随便一问，你要不想说，我就不问了。唉，没什么。大学的时候，我跟他是同学。那是出事之前。我的事情，整个侦察科只有你知道。哦，我知道，你放心。那你们俩现在什么情况啊？不是，我就是看他老冲你挤眉弄眼的，感觉好像……我们俩什么情况也没有，现在就是工作关系，你别再闯我的八卦了，行吗？可以，没问题。吃。婷婷，你可真准时，1分钟都不差。您选的这个地方也太偏僻了。哎，这风景好啊。怎么样，有什么想法了吗？我现在回想起来，确实有些疑点。哦，这次研讨会是鼎华内部的会议，出于安全考虑，基本没做任何宣传。但是陈灿是直接奔着研讨会来的。婷婷，您说有没有可能是鼎华内部的人泄露了消息？你跟我想到一块儿去了。我觉得当务之急，应该先从鼎华内部的人开始排查。好，我会向市局调鼎华的内部资料。不用了，我已经做好了。请听。抱歉，我来晚了。你效率已经够高的了，调查怎么样？
由于时间有限，只调查了鼎华高层的资料。林小兰，女，42岁，是一个不折不扣的铁娘子。鼎华的2号人物苗焕阳。苗焕阳，男，63岁，他担任的职位呢是鼎华的常务副总裁，也是鼎华的创办人，资历比林小兰要老一些。那为什么他是副总？鼎华10几年来经过数十轮的并购，这是资产平衡的结果。虽然他是常务副总裁，但权力一点也不比总裁小。不过我在调查苗焕阳的时候，查出了一些连带疑点，我稍后再说。鼎华呢有10几个副总，其中最有实权的一个叫庞一山。庞一山今年51岁，他负责的部门呢是科技研发部门，跟我对接监察的人也是他。周围的人对庞一山这个人的评价还是比较统一的，说他这个人官僚气息很重，说话一套一套的，做事比较古板。像他这种做派，能混到鼎华这样的位置，能力和手段肯定都不简单。我认为也是。我还调查了鼎华其他副总的资料，如果需要的话，我回头给你。好。鼎华的中层部门呢？关于中层干部，我们稍后再慢慢分析。我现在比较感兴趣的是苗焕阳身上的连带疑点。苗焕阳的女儿苗飞在鼎华的职位是行政中心主管。苗飞这个人，她有一个未婚夫，这个未婚夫呢叫做贾长安。贾长安名下有一家公司叫做长安科技。据我的调查，长安科技跟鼎华有项目上的重叠，并且长安科技每一年都能从鼎华分到大量 DS 矿石的配额，这就是我的疑点。但是只是我的直觉。关于 DS 矿石配额是否属实，之后还要收集证据，继续调查。你想调查长安科技？我认为现在这种情况必须要主动寻找突破口。我不太赞成，因为我们查的是技术窃密，核心技术在鼎华，而不在长安科技。贾长安和苗焕阳可能确实有问题，但别说贾长安是苗焕阳的准女婿，就算是他亲儿子，苗焕阳也不可能把核心技术透露给他。所有公司应该都有相关机制避免这种问题。那你想怎么入手调查？亲弟，我想进入鼎华内部。你的意思是暗中调查？对，对方已经知道国安的存在，所以会更加小心。可是我的方案跟你并不冲突。但是专案专办，咬死核心技术就行了。况且现在局势还不明朗，我们的每一步都要走得更加谨慎一些。我认为任何细节安排不到位，就有可能出现纰漏。我们现在时间不多了。但是调查长安科技很可能是在走弯路，而且好了，你们陪我走走吧。我要回省厅了。你们有没有注意到我的左胳膊有些问题？受伤，是枪伤，肩胛骨都打碎了，现在只能抬到这个位置。不过要不是这一枪，我恐怕早成为烈士了。自己人打的？聪明。那次我们2个人被派去做潜伏侦查，刚开始工作特别顺利。根据我们的情报，很快就理清了这个团伙背后的网络。节奏出了问题。对，就是因为进展太快，对方意识到内部出了问题，我们2个都遭到怀疑。要是这么下去，别说完成任务，连命恐怕都保不住。但是按照规定，这个时候应该撤出来吧？那时候年轻嘛，好胜心强，跟了这么久的案子，舍不得让他功亏一篑。后来有一天，我就假装走投无路，挟持那个团伙的老大，然后他就开枪打伤了您，获取了信任，之后争取亲手处理掉您，再找机会把您放走，是吗？你们看过那个任务的报告？哦，幸亏当年的对手不是你们俩。我要告诉你们的是，我们做这一个决定之前，根本没有任何机会商量，全靠的是默契和信任。当时最让我担心的就是他的枪法，他可是瞄着靶子能打到自己脚尖的主。当年没把我打死，
估计他是瞄着我的脑袋。那为什么不反过来呢？是因为他的身份比您更好隐藏吧？对，我那时基本也失去了继续潜伏的可能。您说起这个枪法，不会是宋局吧？这个人，这个是谁并不重要。我说的意思，我想你们俩都应该清楚。现在时代变了，真枪实弹的威胁少了，软刀子要人命的情况越来越多。就拿这个行动来说，如果鼎华的技术丢了，你们知道后果是什么吗？不会直接见血，但是会丢失国家战略的主动性。说得对，其实这个比生命还重要啊！倾听，我向您保证，我们一定会通力合作，保证暴风眼任务胜利完成。我相信你们两个，但是接下来就看怎么合作了。良好的合作关系基础是要建立信任，建立信任的基础，先是要放下自我。这个跟谈恋爱差不多，你们两个有基础，是吧？好了，我走了。我们的事儿，你跟秦京说了？啊？没说啊，我只跟他说了我们是大学同学，我真没说啊。苗总，这个合同需要您签一下。法务看过吗？上一版他已经看过。好，那我先拿给法务看啊，等重新确认了再给您。苗总好，这边请，这边请。谢谢。苗大小姐这是又来照顾我的生意了？必须的。那菲菲今天还是老样子？就你最懂我，给你安排。怎么大中午的背个包啊？我正想问你呢。你下午有时间吗？怎么了？如果方便的话，陪我一起去试婚纱吧。婚纱？你跟长安这么快就定了？是啊，婚期都定了。那恭喜你了。我接个电话啊。好。是长安。长安，菲菲啊，我现在往那边去了，你好了吗？我吃口饭就过去。好，那咱们待会儿见，不着急啊。一会儿见吧，爱你。但是菲菲，我下午约了客户谈生意，可能陪你去不了了。这样好不好？你到时候拍照片给我，我帮你选。哎，那好吧。对不起嘛。喂，你到底想干什么？半个小时内老地方见。今天不行。怎么不行啊？怎么
要陪菲菲去吃婚纱啊。你到底想干什么？想你了呗。哎，你猜我想干什么啊？别太过分了啊！哼。这么快就到了？啊，那个，公司临时有个会，融资的，推不掉，我现在得赶紧回去呢。啊，那怎么办啊？那家店真的很难约时间的。那要不这样，你先过去，然后我这边完事儿的话就直接赶过去，你看行吗？行吧。你到底想干什么？站这么远怎么说话？把照片删了。我们不是讲好了吗？互不影响的。这也就是你自己骗自己的话。我跟她是闺蜜，你周旋在我俩之间，想齐人之福，还想互不影响。好，那你说，那你要什么我都买给你。别着急嘛，我找你是有正事要谈。对，多吃点啊。怎么了这是？别提了，今天姐在婚纱店。我在想工作的事。工作怎么了？我想把杨轩换掉。为什么？咱们跟后勤供应商的合同不是重谈了吗？今天新合同刚下来，杨迅还没给法务看过，就直接拿来让我签字，这种事情已经不是第一次发生了。杨迅可是庞一山的人，不好换吧？可我觉得这种事情看起来是他大意，其实另有目的。是这样，你的顾虑也有道理。换杨迅的事，咱们从长计议。但我觉得，首先还是得平衡好庞一山那边。爸，那庞一山不是成天拍你马屁吗？他有什么可怕的？你又没在公司工作，你知道啥？行，那就都听您的吧。你好，曹总啊，是我。对不起，请稍等啊。你们俩先吃，我接个电话。您不吃了？吃，别等我啊。
露露啊，你毕业的事儿怎么样了？就快毕业答辩了。可是我的论文选题改了好几次，还是没定下来。有这么难吗？理科类的硕士学位可难拿了，好吗？跟你们学文的不是一个概念。好，好，你是我们家小天才嘛，我相信你肯定没问题。那必须的。然后呢？毕业以后怎么打算？我最近也一直在想这个问题。要不然我先去鼎华的技术部实习，反正专业也对口。好啊。我知道已经过去10年了，我现在在鼎华就是个闲职。说是闲职，那也太谦虚了。鼎华常务副总裁，那算闲职？何老，我不管你这次回来想干什么，但是我得提醒你，现在不是10年前了。现在国家对稀有资源的管控异常严格。以前我们那么干打打擦边球还可以，现在再这么干，那是玩火自焚呐。那行吧，那就不打扰你了。不过苗总啊，缘分到了，该见面还是要见面的。谁啊？我。哎，菲菲，我今天真是紧赶慢赶，我这。哎，咱爸呢？我爸在书房。哦，这还是我来吧，你先放着吧，我来。不用。没事，我来。真不用。今天谈的怎么样？还挺顺利的，只要咱们公司能拿到更多的份额，第3笔融资马上就可以进来了。才过了半年，又是一轮融资。你们公司的步子是不是迈得太快了？放心吧，每个环节我都会亲自盯着的。咱们公司早点上市，我也好早点解脱，对吧？那我不就有更多时间陪你？喜欢松弛。你想让我松开你也可以，那答应我一个条件。什么呀？让我陪你洗吧。我走开，我一点走。那增加配额的事，你跟我爸聊过了没有？还没呢。放个快去啊！还有，以后不要带这么多东西来家里，有事儿正经谈事儿就行。你说我今天犯了这么大一个错误，那我不得好好表现表现啊？要不你妹妹不得损死我？就你会说话。那我去了。去吧。妈，等我回来写啊。赶紧去吧，你今天可是放了他女儿的鸽子，老苗肯定正在气头上呢。是的。爸，来，乔恩，来。爸啊，天这么凉，您披件衣服啊？不冷。今天下午这事儿啊，我听露露说了，你要是想道歉的话，不应该去找菲菲吗？上我这儿来干嘛？爸，公司最近事儿确实有点多，我知道我也疏忽菲菲了。
但是您放心，我今后我一定多注意。长安，我告诉你，菲菲是我捧在手心里宠大的，我可见不得她受半点委屈啊。明白明白。但是今天下午这确实也是特殊情况，我今天下午，你不用跟我解释，我就是提醒你，现在这个社会还是挺复杂的。你呢，过去怎么着我不管，但一旦结了婚，就要以家庭为重，千万不能让什么事影响到你的家庭。我的意思你明白吗？明白明白，谨遵您的教诲。还有事吗？爸，其实我来找您是想跟您汇报点公司的事儿。里边聊。好，爸您慢点。公司怎么了？我呢下午刚去见了一个投资人，如果一切顺利的话，马上就会有第3笔融资进来。长安，从一开始你就想把长安科技短线抛售，我说的对吧？爸，这么多年多亏了您，我才能有今天。其实打心底里，我还是几年前那个刚从农村出来的穷学生。我真的是穷怕了。我特别恐惧再回到之前那种生活，这您能理解我吧？毕竟您当年主要是拍什么？不一样，你想象不到我当年创建鼎华时候那种困难。我明白，但是爸，我现在这个发展规划，我也是为了能够在前期先攒够资本，这样才能避免您当时遇到的那些问题啊。您说呢？也有道理啊。长安，其实你现在公司有这个成绩，我自认为帮了不少忙吧？那是，这多亏您。我不是邀功啊，我是在想，等你将来再重新创业的时候，爸爸还真不一定能帮得上你忙啊。不是，您这是什么意思啊？年纪大了，我想着离职了。但是您正当年啊，您要是……没什么当不当年的了，你说吧，让我怎么帮你才能拿到新一轮的融资？得增加 DS 矿石的倍率。贾长安那边确定真的没问题吗？他这种人啊，吃着碗里想着锅里的，就算没有胆子自己拿，你送到他口边，他没有不张口的道理吧？那你觉得他能搞定吗？现在管控这么严，配额不是说拿到就能拿到的。我觉得有他老丈人在，不会有问题。哎，对了，你觉得苗飞会不会看穿你跟贾的关系啊？一个含着金汤勺长大的千金大小姐，被男人追捧惯了，对自己的魅力自信着呢，不会起这个疑心的。这么肯定啊？我可是专业的好吗？2年了，我陪着他看交响乐歌剧，陪他上瑜伽课，不就是为了跟他成为无话不谈的好朋友吗？对吧？他现在连买什么款式的内衣都会先问我，你说我去不去？辛苦了。就是要嘴上说说。来，辛苦你了。辞职了？你这回来不是休假吗？怎么就出什么事儿了？我这不2年请了1回年假吗？我这前脚刚走，经理直接把我跟了大半年的项目给了别人，太没意思了，在那干。什么人呢？这种公司不在那干就对了。
什么叫对了？那怎么能一走了之啊？你这该争取的还得争取，还争取什么争取啊？不，你真是记性。那你打算怎么办？我这2天投简历试一下，看看有没有合适我的岗位。好，好，好，爸妈能帮上你什么？你说。哎呦，真不用。对了，还有个事儿。我呀，想自己租个房子搬出去住。你有病啊！搬出去住，花那冤枉钱。妈，我都自己住习惯了。再说了，我要住1天2天还行，我真住久了，那肯定嫌我烦。哎，不，你放心，我们一定不会烦你。你看你在家住多好啊，我们管你吃，还给你洗衣服，这不比你一人在外边饥一顿饱一顿的强啊？那不一样，我又不是小孩儿，您不得给我点个人空间啊？你想要个人空间啊？啊，那好啊，等你结了婚了，你想要多少空间，我们就给你多少空间。宋局，这什么？这个是公开渠道搜集到的长安科技的资料。这么快就开始查了？公开渠道搜集到的，所以不会有太大动静。安静，切入点想好了？已经想好了，正想跟您请示呢。我们想查，又不想动静太大的查，所以呢，可能需要相关部门的配合，让他们来主查，我们配合他们。我来协调，你们的意见呢？关于这个问题，我和安科长已经达成了一致。安静，你先说说长安科技有什么疑点？你们可以看一下我刚刚发给你们的资料。我发现长安科技 A 轮融资和 B 轮融资的间隔时间非常的短，然后呢，我也去对比了其他同类型公司的间隔时间。宋局，真的跟安静达成一致了？但是我觉得还是有些冒险。怎么讲？这个怎么说呢？就很像扫雷的游戏，你永远都不知道下一步有没有可能踩到地雷。那如果我们真的踩到了，就满盘皆输。谨慎一点是好的，但是我对安静他们有信心。这我知道，我只是单方面的从案件本身考虑，确实容易见微生事。宋局，如果没什么事，我先回去了，继续查阅资料。安静跟我走，杜蒙你留下。我送你。马上啊，你在北京工作了10年，回到双清，是不是觉得有点不习惯呢？其实有一点吧，但还好。比如说呢，什么地方觉得不一样？比方说，大城市的规矩比较多，人情比较少。都说大城市的人比较冷漠，其实我觉得还挺舒服的。跟我刚回来的时候感觉一样。您也是后来才调到双清的？我在深圳工作了15年，8、9年去的，可以说是见证了深圳的崛起吧。还有这事儿呢，宋局。这么说起来，您过去也挺神秘的啊。我也是双清人，
刚回来的时候啊，觉得人情世故这个东西太多了，烦得不行。其实啊，你之所以觉得人情的东西不舒服，都是因为你这个工作需要你保守的秘密太多了，对身边的人也得瞒着，有时候还得撒谎。说少了吧，怕人家不理解；说多了，又怕违反纪律，是吧？这方面安静跟你不一样，他父亲是老官了，比较能够理解他的工作。你父亲也在国安？话也说回来了，后来我慢慢觉得呀，人情这个东西，说到底是一种感情寄托，一种牵绊。马上你记好了，一切以任务为重，但是也要尽量的顾及身边人的感受。这个没有平衡点可找，只能是有机会就多做一点。人情这个东西要真的没了，活着也很难受的，你就更没办法尽心尽职的工作了。杨总您好，我会个朋友，他应该已经在这儿了。那您知道房间号吗？我领您过去。不用了，我自己来啊。那您随时招呼。好。苗总啊，你来之前也不打个电话给我，我派人到门口迎迎你。不用，人多眼杂。坐下说吧。什么事电话不能说，非要见面？我们有10年没见面了吧？我就不能找老朋友叙叙旧？来。After going to school, couldn't say 23, sir. Huh? After I've gone to college, after law school 5 years after my peers had graduated. Yeah, I saw that. The Bureau reviewed all my credentials before they admitted me into this program. I'm not sure why you're second guessing. Because it's my job, son. 想见面也该换个地方，这让人看见会出事的。我们当年的合作，就那么见不得人吗？当年是当年。现在政策变了，而且我跟你也不可能有什么合作。以前的事不必再提了。老朋友见面不要把气氛搞得那么紧张嘛。老朋友，我跟你之间恐怕连普通的朋友也谈不上吧。我要是不把你当朋友，就不会在你当年落难的时候出手相救。你别以为我不知道，当年赌场的事都是你一手安排的，先害我输钱，再出手救我，这不是你设计好的圈套吗？是我拿刀逼你上赌桌的吗？啊？不管怎么说，欠你的人情我也都还清了。行了，咱们换一个话题。我听说你大女儿就要结婚了，你什么意思？我的意思是，我这个当伯伯的不能失礼。密码和过去一样。
Had a sense of humor too. 10 million carats of diamonds were lost. 好了啊， And Muhammad Carbon is a majority American. 你这礼太重，我受不起。 30th of last month was a Friday, so the entire month's yields for the company's nuts was on hand. It's fake because believes that nobody can ever. 喂，露露，这是你送的，你送的我都喜欢。有事先挂了啊。苗总，林总的秘书通知您过去开会。现在啊？之前没有这个安排啊。刚通知的。行，我一会儿过去。好，那我先过去。临时召集大家来开这个会呢，是有件事情想跟大家通告一下。苗总，还是您亲自跟大家说吧。好，这样啊，我跟林总商量过了，今天请大家到这儿来，就是想公开的告诉大家，以免将来有什么误会。我呢，已经正式提出辞职了。怎么可？苗总啊，您这也太突然了吧？也不能说是突然吧，其实有这个想法已经很长时间了，只是到了昨天晚上才做了决定。年纪大了，身体的各个部件都开始出毛病，这不，昨天晚上我这心脏就差点罢了工。要真是这样，我今天可就见不到大家了啊！所以啊，我这也算是经历过生死的人了。总结下来，还是健康和家庭最重要。我们苗飞呢，很快也要结婚了，我啊，想在家里享享天伦之乐啊。苗总，我觉得您这个事儿还得好好斟酌一下。你这公司毕竟是您一手打拼出来的，肯定有很深的感情，怎么可能说走就走呢？而且这个 DS 材料人工合成技术的项目马上就要完成了，这对您来说是亲生孩子。你这在孩子出生的这一刻，您作为父亲，您得在。你说我说是不是？苗总，不能走，不能走。你这接下来工作没法做，我们。谢谢大家。说起感情啊，其实这些年在鼎华确实有很深的感情。不过我在这个位置上也这么多年了，现在年纪大了，我退下来，会有更多的年轻人有机会，对吗，林总啊？哎，是这样的啊，苗总呢虽然卸去了常务副总裁的职务，但是还继续会以顾问的形式留在鼎华，跟大家还是同事。进来。爸。啊，菲菲。干什么？我没事儿。您心脏怎么了？去医院检查了吗？傻丫头，每年体检都是你陪我去，爸爸的身体状况，你不比我还清楚啊？昨晚您不舒服，露露怎么也不告诉我一声。我刚才啊有点夸张，其实我什么事儿都没有，我都没跟露露说。来，菲菲啊，你跟露露都长大了，也不用爸爸操心了。公司呢发展的也挺好，所以我想我能提前退下来。不是爸，您想早点退休，我没什么意见，这个我都听您的。但是身体的问题没有小事，这个您得听我的。今年体检咱们提前做，我联系医院安排这事儿。好，
听你的，都听你的啊。进来。啊，哎呦，那我一会儿再过来。不用。菲菲啊，晚上回家吃饭，把长安叫上啊。好，那我先走了。好。喝点茶。不是，苗总，你这也太突然了吧？你这前2天还在指导工作，这转眼的，哎呦这，哎呀，这早一天晚一天，反正这一天迟早回来啊。不是，说是这么说，但是，哎呦，接受不了。哎，对了啊，您交代我那事儿还继续办吗？那件事进展的怎么样？您交代我的事儿，我都是以最快的方式去做。现在这个配额不太好拿，但是呢，我想了点办法，最后再签个字，应该没什么问题。你辛苦啊！哎，你办事啊，我是最放心的。爸，我来洗吧。不是，洗完了。你把那个火关了，汤都开了。那这些菜我来洗啊。好。嚯，爸，炖的什么汤呀？这么香啊？可以啊。哎，爸啊，听菲菲说您辞职了，忙了大半辈子了，我也该休息休息了啊。但是您这一走，这公司不就乱套了吗？虽然说咱们鼎华现在根基稳固，但是不也离不开你吗？外边的人这么劝我也就算了，你是家里人，你还说这些？哼，行，你放心，你的事儿我都办了。爸，我不是这意思，我是真的有点担心你。有什么好担心的呢？该做的我都做完了，剩下的不就让给那些年轻人去做了？哎呀，长安，我这退了休，咱们这个家可要仰仗你了。哎呦，爸，您这哪说的呀？您到什么时候您都是我们家的顶梁柱。啊，还有，公司上市在即，你可不能掉以轻心。放心吧，爸。师傅，靠边停一下。好的。赶紧在车上等我会儿。喂。喂，长安，事情办得怎么样了？配额马上就可以拿到了。不过苗华杨私下找我谈了，他想多要抽成。你这个老丈人可真贪心啊，给女婿办事情还不忘给自己拿好处。短时间内，咱俩还是别见面了，电话也不要打了。怎么了？喂？怎么了？说话呀！你怎么了？喂？苗华阳今晚说话一直都阴阳怪气的，话里话外都在警告我。我不知道他是不是发现了什么。他跟你说什么了，让你会有这种感觉？具体的我也不清楚，不过他最近一直挺怪的，今天还突然从鼎华离职了。什么？苗华阳离职了？
郑姐，咱们市局现在谁说了算啊？当然听老宋。那凭什么咱们的行动还要听马上的意见？马上参加过很多大案，积累了很多经验，他的意见当然很重要。再来，继续。祝你生日快乐，生日快乐！谢了。晚上给你过生日啊，我亲自选的地方。这么有心？那必须的。什么节目呀？保密。换衣服吧，干活了。郑姐，来配合的老张已经在等着了。你好。你好，我们有点事想见贾总。几位稍等。国安，还真是第一次跟你们打交道啊。那你们有什么问题随便问。长安科技涉及到 DS 材料相关的日用品生产和研发。据我们了解，贵公司的矿石配额不少，但是没有产品上市，是这样吗？哦，这个情况属实，因为我们公司采取的是多线并行的策略，很多款产品都在紧锣密鼓的研发当中。就我们这个行业来说的话，技术还是有一定难度的，所以呢，都还处于开花未结果的一个状态。所以，这么大量的配额都用在哪儿了呢？首先，我们的 DS 矿石不管是来源还是去向都是合法的，这点你可以放心。就单去向来说的话，一部分我们是用于日常的研发，另一部分呢，我们储存起来了。储存？我可以理解为是闲置吗？说闲置可能不太恰当，准确的说应该是战略储备。存在哪儿？这个我们有详细的记录，我可以提供。这就是我们 DS 矿石的储备的相关材料。有一点我可能要跟你们再介绍一下啊，我们公司基本策略之一呢，就是坚决不会触碰任何法律底线，我们没必要给自己找麻烦啊。贾总，您刚才说战略储备，请问这是个什么意思？储备 DS 矿石也是我们的基本策略之一，这有什么问题吗？能具体的解释一下吗？国家目前对于 DS 矿石的管制现在是越来越严格，而且大趋势呢也在趋于紧缩。我们现在储备矿石，一方面是为了等我们的产品推入市场之后，我们就可以立即扩大生产，不会遇到原材料的问题。那另一方面呢，矿石本身就是资本，这也是我们公司未来发展的基本保证之一。举个例子啊，就像房地产开发商买了地不盖楼，等地价上升一样完全不赔。郑姐，我看这贾长安挺配合的，不像是心里有鬼啊。是吗？你再想想。对了，储藏这么多矿石，资金来源是哪儿啊？公司只有支出没有入账，这不太正常。不是这个，再想。你有没有觉得这个人太配合我们了？啊？你想啊，他开的是一家公司，又不是一个作坊，怎么可能所有的文件都放在他那儿呢？对啊，他也没问秘书，也没找，直接就把材料拿出来了。
而且我刚才粗略扫了一眼，项目进展、资金支出这些全都在那堆文件里。你是说他提前就准备好了？你换位思考想一下。如果我是老板，我肯定也不愿意就这么把公司的重要资料交出去。可贾长安都没试着回绝一下。兄弟，你的判断没错，这个贾长安值得一查。老板，你电话。你去忙吧。喂，怎么了？国安的人刚才来公司了，什么事儿？说是例行走访，但是话里话外都在问矿石的事儿。他们说还要再来，准备的材料呢？给他们了。那就应该没事儿，你不要自己吓自己。没事儿，没事，他们跑我公司玩来了。这样，你把监控调出来，拍张照片给我，我看看是谁去的公司，找找门路，运作一下。行，那我待会儿发你。别看了，没人跟着。现在怎么办？这事不怪贾长沉不住气，我也觉得国安的人突然出现不正常。矿石配合的事办得怎么样了？办好了，不过贾长安说苗焕阳那边要增加抽成，意料之中。那国安那边这事不用担心，就算真的被国安盯上了，也查不出什么问题来。你当然不担心，又不会牵扯到你，先稳住贾长安能办到。暂时没问题。我们早就想好了备用计划，沉住气，别把自己搞乱了。你是不是觉得现在一切还在你的掌握之中？那苗焕阳辞职也在你的意料之中？什么时候的事儿？你们见面的第2天。你打算怎么办？这事你不用管了，我来跟进。贾长安把照片传过来了。是那天来追我的那些人吗？别自己吓唬自己了。我都说了，也有可能是例行检查。也许没有人知道
你的名字，像置身茫茫人海中平凡的种子，一遇阳光就绽放出最美的样子，燃烧青春，直到所有黑暗都消失。也许没有人记得你的样子。